大家好，欢迎来到中国建筑出版在线。那本节我们要学习的是第二部分工程财务的第七个目 EZ102070 筹资管理。这个目我们考试大纲里面要求的考核点有四条。那这四条呢，要求我们掌握的考核知识点，像筹资，它分为企业筹资跟项目筹资，基本概念要求我们了解。那筹资又分为短期、长期筹资，短期筹资的特点方式。那短期筹资具体方式里边，像商业信用涉及到的有关的信用的概念、现金折扣相关的那种计算、短期借款的信用条件、短期借款利息支付方法，以及长期筹资里边又包括长期负债筹资、长期股权筹资。那各个渠道筹集的资金成本概念计算，那公司资本结构如何进行优化？下面我们先来看这个目的第一条，筹资主体。那从我们财务的角度来说，按照筹资主体不同，筹资可以分为两种不同的方式：第一种企业筹资，第二种叫项目融资。企业筹资就是以现有的企业为主体，进行筹资的这种概念。那以现有的企业为主体，到银行里边去融资，融来资金用于某个项目的建设。那无论项目建成之前还是建成之后，都不会出现新的独立法人。那按照这种概念，将来项目一旦建成失败，亏损了，将来赔偿这个债务资金，是以这个企业为借款人，以它为主体进行的，所以我们这个呢叫企业融资。那企业融资又可以按照资金处理渠道的不同，分为内源融资和外源融资。那内源融资资金来源主要包括企业自有资金、应付的息税以及未使用或未分配的有关的专项基金，对吧？因为内源融资呢，来源企业内部，所以它不会发生筹资费用，所以跟其他的筹资渠道相比，具有很明显的成本优势，对吧？而且呢，时间又比较快，它不需要办理那些手续啊。外源筹资主要包括像权益筹资、债务筹资以及混合筹资，就是这一次筹资里边既包括股权融资，又包括一些债务筹资，啊。当然，大家可能如果对资本市场了解，这种外源筹资的途径有很多，有间接筹资、直接筹资。一般我们说，所谓直接筹资，指的就是筹资主体不需要通过银行等金融中介机构，直接从资金提供者手里边的直接筹资。比如说像我们说，我是一个股份公司，我对外发行股票，股东直接购买我的股份，那我作为股份公司，是不是从股东手里边直接筹集的资金，对吧？还有企业向债权人发行公司债券，我们都称为直接融资。而通过银行贷款等等这些什么融资租赁这种筹资方式，一般我们把它叫间接融资。这是关于筹资的企业筹资的一些基本概念。那另外一种筹资主体，我们称为项目融资。所谓项目融资，比如说我现在是一家公司，我现在要做一个高速公路的项目，那我就出资5000万，专门成立一个公司独立法人，然后这个独立法人专门去负责这个高速公路的建设以及最后的运营，对吧？那这个项目公司如果建设需要资金，他就以这个项目公司的名义到银行里边贷款，将来这个高速公路项目如果运营失败，要对银行进行赔偿，只以这个项目公司所负责高速公路这一个项目为赔偿的最高限额。我作为投资人，我的其他的资产跟这高速公路项目就没关系。这个一般我们叫实行了风险的隔离，对吧？那这种融资，我们也叫无追索权的融资方式。就刚才我提到的，我作为投资人，我将来项目一旦失败，我最多赔偿我投入到项目公司那5000万，
我的其他的资金资产跟这个项目的赔偿没关系，那银行对我来说除了项目之外其他资产它没有追索权啊。像大家一般知道的，像我们国内很多的 PPP 项目都属于项目融资的概念。接着我们看这个目的第二条，筹资方式。那筹资的基本方式分短期跟长期筹资，我们先来看短期筹资。那短期筹资的特点通常有以下四个特点，但是大家了解短期筹资特点的时候，那我们说特点是跟长期筹资相比的。那短期负债筹资最主要特点有四个，第一，筹资速度快，对吧？我到银行去贷款1000万，那一个是贷三个月，一个贷三年，显然贷款三个月对银行来说信贷风险低一些，所以银行办理这个贷款时间比较短，速度比较快，筹资弹性好，对吧？就资金使用比较灵活。第三，筹资成本低。第四，筹资风险高，对吧？因为短期负债筹资期限很短，那很快就要到期，债务人就得考虑还本付息，对吧？对债务人企业来说会带来很高的财务的压力。短期筹资最常用的方式主要有两类方式，一类是商业信用，一类是短期借款。我们先来看商业信用。那商业信用筹资最大的优越性在于呢，容易取得，无需办理正式的筹资的手续，对吧？如果商业信用不存在现金折扣，或者是使用商业汇票不带息的话，商业信用筹资不需要负担任何的成本。那前面我们给大家解释过什么是商业信用呢，就是公司和公司之间在发生商业交易活动的时候彼此之间形成的赊欠关系。那大家可以能够想象得到，我是一家公司，我如何利用商业信用来筹资呢？我们通俗讲是这么说的，我是一家公司，我在跟别的公司发生业务往来关系的时候，我欠别人的资金不给人家，占用别人资金，是不是就利用商业信用筹资了？所以大家注意，商业信用筹资是利用商业交易活动通过负债获得资金的一种方式。那商业信用筹资它的缺陷在于期限比较短，对吧？因为你欠对方的应付账款、应付票据，一般来说可能就欠个10天半个月，或者是3个月5个月，期限比较短。而且呢，我们后边可以看到，如果应付账款存在现金折扣这种信用条件，那企业如果放弃现金折扣，它给企业带来资金成本比较高。商业信用筹资具体的形式主要有三种：应付账款、应付票据和预收账款这三种方式。那我们具体来看应付账款这种方式。应付账款一般呢有可能存在付款期、折扣等信用条件，所以一般我们从财务上来说，应付账款产生的这种商业信用可以分三种：第一种叫免费信用，第二种有代价信用，第三种叫展期信用。我不去从概念上给大家解释，我们拿一个具体例子来看，就是应付账款如果存在付款期、折扣这些信用条件，我们如何来判定免费信用、有代价、展期信用。我以这个例题来看， A 企业按照2-10 N-30 的条件购入货物20万，那这里边这个2-10 N-30我们就称为应付账款的信用条件，这就是它的信用条件。那这个信用条件它其实表达的含义非常丰富，那我们简单给大家解释2-10 N-30表示什么意思呢？它表示的第一个意思，这一笔应付账款的信用期
是30天，也就是说交易成交之后，作为购货方，交易成交之后30天之内必须得付款，就是交易成交之后让购货方欠销售方货款时间最长30天，这个30天我们称为信用期。那第二个意思，如果交易成交后购货方能在10天内付款，他就可以享受2%的现金折扣。这个2-10就讲这个意思，本来这笔货款销售方可以让购货方欠30天，如果你10天之内付款，是不是相当于比约定提前20天付款了，你可以享受2%现金折扣。也就是说购货方只需要付全部货款98%，那就相当于我们说这里边就存在一个10天的免费信用期，获得了20乘2%的现金折扣，免费信用的额度20万的98%，19.6万。那如果购货方超过了10天，30天必须得付款，这一段时间付款折扣为零，现金折扣为零。也就是说如果在这段时间付款，他要付100%的货款。那这里边就存在我们刚刚提到那几个概念，像交易成交之后作为购货方所获得的10天期的19.6万的这种信用，我们就称为免费的信用，没有代价。那如果这一笔钱作为购货方多占用20天，到第30天付款，他是不是需要多付货款2%？那这个时候你获得这个20天的信用，这个20天的信用我们就称为有代价信用，有代价。所谓展期信用，就是本来规定这笔货款信用期30天，超过30天那购货方还不支付货款，这时候获得信用叫展期的。展期就我们通常说赖账，对吧，人家规定30天到时候就不给人钱。大家了解这个基本概念了，那这里边呢我们教材里边还有一个要求，要求大家掌握一个，如果作为购货方放弃现金折扣，也就是说我超过10天付款了，我不享受百分之现金折扣，这个我们叫放弃现金折扣，要求我们算它的资金成本，资金成本。也就是说这一笔货款我多占用20天，它的年利率应该是几%。那这里边我们就要放弃现有资金成本，分子上折扣百分比，分母下边一减折扣百分比，然后乘上360，再除以信用期减折扣期，对吧。那这个计算直接套公式就可以。那刚才我们看那道例题，如果放现金折扣，它的资金成本就应该是分子上折扣率，对吧，一减折扣率乘360，信用期减折扣期36.7。也就是说如果这个钱多用20天，就相当于你在银行里边获得一笔20天期的银行贷款，它的贷款年利率36.7，是不是很高，对吧。这样的话企业可能放弃这个折扣就不是特别合适。那我们了解了应付账款，下边我们来看应付票据，对吧。应付票据这个在我们国内用的很多，就指的是商业汇票。那我们国内使用的商业汇票，根据商业汇票里边承兑人不同，商业汇票可以分成2种，一种叫银行承兑汇票，一种叫商业承兑汇票，对吧。大家如果实际工作里边接触过就知道，商业承兑汇票票面上的承兑人，承兑人就是承诺兑付保证付款的那一方，商业承兑汇票承兑人是付款人本身承兑的，银行承兑汇票承兑人是付款人的开户银行，是吧。这2种应付票据，它的承兑期支付期最长一般不能超过6个月，也就在我们国家目前不允许使用远期的商业汇票。短期收资，那我们刚才看到的是关于商业信用。那另外一种短期筹资的方式
短期借款。那一般来说，银行发放短期借款的时候，那为了控制信贷风险，往往可能会赋予一些信用的条件。所以这里边大家重点注意呢，银行发放短期借款，它一般会赋予哪些信用条件，而且要求我们了解每一种信用条件大概是一种什么样的方式。第一种信用条件，信贷限额，那是银行对借款人规定的无担保贷款的最高限额。第二种，周转信贷协定，一般是银行具有法律义务的承诺，提供不超过某一最高限额的贷款协议。第三种叫补偿性余额，那这种概念也很直观，是银行要求借款企业在银行中保持呢按贷款限额或实际借入额一定比例最低存款余额，就这个存款余额你不能用，一般这个比例大概是你贷款金额的 10% 到 20%。 什么概念呢？比如我是一家公司，我到银行里边贷款100万，如果银行要求保留 10% 的补偿性余额，那我拿到手能用的只有100万中的90万，另外的10万要放在银行作为最低的存款的余额，不能动用。所以这一笔贷款我实际可以利用的本金是不是就减少了，它就变相的提高了这个借款的实际利率。那第四种，借款抵押。第五种，偿还条件。第六，其他承诺。那短期借款的第二个问题呢，关于短期借款利息支付方法。那按照我们国内银行发放短期借款收取利息的这种方式，通常短期借款利息支付方法有三种，收款法、贴现法和加息法。收款法这种方式就是我们通常说的借款到期连本带利一块支付，那这种方式对吧，那这种方式下往往它的实际利率跟名义利率是完全一致的。比如说有一家公司到银行里边贷款100万，贷款期限1年，年利率6%，银行要求用收款法支付利息，那这家公司是不是从现在开始从银行借到100万，用1年，1年后到期还本金100，还支付利息对吧，6万。那这个时候对银行，对这个公司来说，1年中使用的本金足足就是100万，而且也不需要中间支付利息。所以收款法下实际利率与名义利率完全一致。我们国内银行一般向工商企业发放贷款大多数采用这种方式。第二种，贴现法。贴现法呢，我们通俗的讲是一种先付利息的方法。比如说我是一家公司到银行贷款100万，贷款期限1年，年利率6%，1年利息是不是6万元，那银行要求用贴现法支付利息。贴现法怎么支付利息呢？那银行在把这100万借给我的时候，先从我本金里边把利息扣掉，那我拿到手里边是不是只有100减6万，用1年，然后到期还本金100万。所以大家看到贴现法这种方式它变相提高了贷款的实际利率。那如果给我们一道小的计算题，要求我们计算贴现法的实际利率，大家可以用很简单的方法算，分子上就年实际利息，本金乘贷款的名义利率，分母下边就年实际本金，就一除乘100%就行。这个我们教材这边有例题，大家可以结合那个小例题做个简单练习。第三种方法，加息法，对吧？加息法是银行发放贷款的时候要求借款企业分期等额还本、等额付息的方法。加息法下它也使这个笔贷款的实际利率比名义利率要高。那如果要求我们计算加息法下的实际利率，实际利率应该等于分子上年实际利息，分母下边年平均或者叫年实际本金乘100%。这里边大家可以看，关于这个计算，我们给大家两道简单例题。那这是一个贴息法、贴现法。那
借款本金120万，期间年年利率6%，这样一年利息是不是7.2万？如果用贴现法或贴息法来支付利息，这一年的实际利率分子上是这一年实际利息7.2，分母下边实际本金，所以计算出来6.38%，高于名义利率。我们再看一个加息法，本金120，期限一年，名义利率6%，分12个月等额还本付息。那这个计算也一样，分子上是这一年的实际利息，应该是120×6%，分母下边一年的平均本金是120×2，也就相当于名义本金的一半。为什么是这种情况呢？我简单给大家描述一下就行。大家看，如果我们看一个一年的时间，对吧？一年有12个月，那这家施工企业，比如从银行，在这一年的年初1月1号借进来本金120万，那银行要求这个120万本金在12个月里边每个月的月末等额还本，是不是相当于说每个月月末第一个月月末是不是要还1/12的本金，要还10万？那你一月份用的本金数是120万，但是一月份月末还了10万的本金，所以到2月份实际用的本金是多少？对了，110万。2月份月末也要还10万的本金，所以3月份实际用的本金变成100万，就每个月本金都这样递减。到了第12个月，实际用的本金数变成10万了。那你发现，加息法这种方法，每个月实际用的本金数不一样。那如果问你，这样做的话，年平均本金是多少？我们要计算年平均本金，最简单了，把每个月的本金加起来，除以12，是不是就是年平均本金？它的年平均本金这样算，约等于1/2。所以分母下边这个本金叫年平均本金。这样的话，加息法实际利率大致相当于名义利率6%的2倍。那我们了解了短期筹资，下边我们再来看长期筹资。长期筹资呢，一般来说在我们考试里边呢，要大家做一些基本的概念了解就可以。一般考试呢，对这一部分要求的不是非常多。长期筹资通常又可以分为长期负债筹资、长期股权筹资。那我们先来看长期负债筹资，可以分为长期借款筹资、长期债券筹资、融资租赁，还有一些公司发行的可转换债券。那对于长期借款来说，它的主要目的一般用于公司构建固定资产或者满足长期流动资金占用的需要。那一般来说，企业向银行申请长期贷款，一般应该具备这样的条件：公司应该独立核算，自负盈亏，有法人资格，你借款的用途符合银行贷款办法的规定，那借款企业有一定的物资财产做保证，具有相应的经济实力，会计核算制度健全等等这些。那长期借款筹资与其他长期负债筹资相比，它的特点大家注意有3个特点。第一个，速度快。当然这个比你办理长期贷款是不是要比发行公司债券要简单多，你发行债券还要去到证券市场里边去募集发行，对吧？第二个特点，弹性较大。第三，限制条款比较多，制约借款的使用。因为长期贷款对银行来说比短期贷款信贷风险更高，所以银行为了控制信贷风险，往往对长期贷款附加很多限制条款，是吧？往往使这个借款企业用起来呢，有很大的制约，不是特别方便。长期负债筹资另外一种长期债券筹资，就是通过公司向公开发行公司债券，然后呢，债权人认购债券这种方式来筹集资金。长期发行长期债券，优点当然就是它的筹资对象广泛，市场很大，
容易筹集资金，但是呢，缺点就是这种筹资方式成本高，有发行费，那还要做一些信息披露，这个成本高，也一样，限制条件多，用起来呢也不是很方便。长期负债筹资另外一种融资租赁，那这个我们前面有关内容里边提到过。那融资租赁大家注意的问题就是，融资租赁的租金一般由三大部分构成：租赁资产的成本、租赁资产成本的利息以及相关的手续费。另外呢，关于长期股权筹资，那公司通过发行股份的方式，或者是以向这个投资人提供一部分股权的方式来筹集资金。那公司发行的股份，根据股份的不同的权利，又分为优先股股份、普通股股份，还有呢认股权证等这些方式来筹集权益资本。那关于这一部分内容呢，大家可以看这样一道例题：融资租赁的租金应该有 ABC 哪几项构成？那这是一个直观的考题。那刚才我们都看到过，融资租赁它的租金的内容里边主要包括三大部分，一个是租赁资产成本，第二是租赁资产的成本利息，第三是租赁的手续费，其中手续费包括出租人承办租赁业务的费用，以及出租人向承租人提供租赁服务所赚取的利润。所以刚才那道多选题里边属于租赁费用的应该包括 ABCD 这四项。接着我们看这个目的第三条，资金成本的计算与应用。第一个要求我们掌握的要点，资金成本的概念。资金成本是指企业为筹措和使用资本而付出的代价，是资金使用者向资金所有者中介机构支付的资金占用费和筹资的费用。所以资金成本的内容有两部分构成，资金占用费和筹资的费用两部分。概念很直观，占用费通常我们指的就是借款的利息，筹资费用，那企业在办理资金筹集过程中，你要发生，如果发行债券，债券的印刷费、发行代理费、律师费、公证的广告费等等这些，这个一般就指的是筹资的费用。那资金成本概念我们了解了，还要求我们掌握资金成本的计算。那资金成本的计算，资金成本可以有两种定量的表达方式，一种是用绝对数来表示，一种是用相对数。所以大家注意呢，我们所要求的资金成本计算其实是一个相对数计算，所以这个计算准确说应该叫资金成本率的计算。那要求大家掌握资金成本率的两种计算，一个是长期负债个别资金成本率。那这里边我给了大家一个公式，长期负债资金成本率就等于分子上年利息乘一减所得税税率，对吧？有大家问为什么要乘上一减所得税率，因为长期负债它的利息可以在计算所得税之前扣除，它有一个抵免企业所得税的一个作用，对吧？这个一般我们财务上把它叫税盾的作用。分母下面本金乘一减筹资费率计算，当然我们要求的很直观，它会把这些数据都告诉我们，我们记住公式直接来计算。第二个计算要求我们计算综合资金成本率，也就是说如果企业长期资金有多个渠道，每个渠道个别成本率不一样，要求我们算它的总资金成本率，这个我们叫综合成本率。综合成本率的计算方法原理很简单，用加权平均的方法，以每个渠道资金占总资金的比重作为权重，然后平均的。简单的我们看一道例题，这是一笔长期借款，有关的数据给我们了，要求我们算这笔借款的资金成本率。那这个计算呢没有更多解释了，是一个直观计算，直接套公式，对吧？分子上年利息乘一减所得率 25%，
分别下边本金乘一减手续费率，对吧？最后计算出来它的资金成本率3%。然后我们接着看这个目的第四条，资本结构的分析与优化。那首先大家了解一个概念，什么是资本结构？我们教材里边解释，资本结构啊，指的是长期债务资金与权益资本各占多大比例。那这里边呢，一般不包括短期的负债。为什么不包括短期的债务资金呢？因为既然我们要算一个资本结构，那这个结构在一定时期里边是不是相对应该是一个稳定的？短期负债可能这个月有，下个月到期可能就还了，它不稳定，它没法形成一个结构。所以我们说资本结构主要权衡的就是债务资本跟权益资本它的金额的比例关系。那在一个企业里边，资本结构决策主要内容是权衡债务的收益和风险，实现合理的目标资本结构，从而呢使这个企业的价值达到最大化。资本结构的影响因素当然有很多，我们可以把这个影响资本结构的因素分为外部和内部因素两个方面。外部因素有像税率、汇率、资本市场、行业特征等等，这些都会引起这个公司的资本结构发生变化。内部因素有像营业收入、成长性、盈利能力、管理层偏好、财务灵活性以及股权结构等等，这些都会影响资本结构发生变化。从我们财务管理的角度来说，资本结构决策分析的方法有两种，一种我们叫资金成本比较法，另外一种叫每股收益无差别点这种方法。我们先来看资金成本比较法。所谓资金成本比较法，就是在不考虑其他因素的情况下，那我们就通过测算不同资本结构下综合资金成本，就刚才我们算的那个综合资金成本，比较哪个方案的综合资金成本是最低的，哪就是我们要选择的最优的资本结构。那具体的方法我可以结合一个例题给大家看。某公司为了扩大规模，现在准备追加筹资1000万。现在假定有两个方案供选择，那每个方案的构成分别包括长期借款、长期债券、优先股和普通股，分别有它的筹资额跟它的个别资金成本率。那现在要是我们确定哪个方案是最佳方案，那我们就可以用这种方法，那我们分别计算这两个方案每个方案的综合资金成本，按照我们看到加权平均的方法，一每个渠道资金占总资金的比重作为权重，然后算它的加权平均。那方案一综合资金成本我们计算是 13.88%， 方案二综合资金成本是 11.05%。 显然方案二综合资金成本比方案一要更低，所以我们应该选择最佳的方案应该是方案二。另外一种资本结构决策的方法，每股收益无差别点。那这种方法呢，是在计算不同筹资方案下企业的每股收益相等的时候所对应的盈利水平基础上，通过比较在企业预期盈利水平下不同筹资方式的每股收益，我们就选那个使每股收益最大的那个筹资方案，我们认为是最优的。每股收益无差别点虽然这个方法很直观，但是呢它没有考虑到企业经营的风险因素。好，本节的内容呢我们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